这是什么意思？和氏璧何在？大王，赵国遵守约定，先送和氏璧入秦，但大王毫无诚意，因此臣5日前悄悄令人持和氏璧离开咸阳。今日应当已到了赵国。大王，秦强赵弱，大王若真想以15城换取和氏璧，那就请先交出15城，赵国断不敢毁约。臣自知欺君之罪当诛，臣自请就祸鼎烹煮，以解大王心头之恨。蔺相如，你当真以为寡人不敢杀你是吗？来人，去霍鼎上殿，诛了这个大胆狂徒！蔺相如，你算计了寡人，也算计了你自己的性命。臣好久未曾热汤沐浴了，谢秦王恩赐沐浴。好，寡人成全你，伺候蔺公子沐浴。太后到！等等。母后，儿臣惭愧，惊动了母后。听说今日宣誓殿热闹得很，所以过来看看。外臣蔺相如拜见秦国太后。相貌堂堂，正气凛然，真国士也。看到了你，我就像看到了当日的张仪。张子一怒而诸侯惧，安居而天下喜。臣怎敢与张子相比？大王，今日纵然杀了蔺公子，也不能夺回和氏璧，反而令秦赵失和。此人有勇有谋，人才难得。我想请大王赦免于他。既是母后的吩咐，寡人自当遵命。我已经到了这个年纪，还能见到如此人才，实在是不胜欣喜。秦国求贤若渴，蔺公子这样的人才，如若留在秦国，定会受到大王的重用。太后，臣亦粗陋之人，能得太后国士之誉，实是3生有幸。只是赵王提拔相如于韩魏之时，臣不敢有负赵王。臣奉赵王之命出使秦国，当全始全终。还请太后、大王赦我回赵国，当不胜感激。可惜啊，可惜！大王，你要好生礼遇蔺公子，务必要令天下之士知道我秦国求才之心。是，儿臣遵旨。母后，那赵国使臣今日启程了。是。大王衣冠礼乐，优渥款待蔺相如，赵国这次很有面子。儿臣在猜测，
那和氏璧或许还是假的。哦，为什么？母后是我朝唯一能判定和氏璧真假之人。寡人曾以为，即便是用15座城池能换得和氏璧，他若能博得母后片刻的欢心，那也是值得的。可和氏璧到手之后，母后对他似乎根本就不在意。在母后眼里，那和氏璧早已是我大秦囊中之物，只不过在赵国手中多放几年罢了，何必在意？儿臣知道，在母后的心里，只有江山社稷。但儿臣还想知道，在母后的心中，除了江山社稷之外，可还有其他的东西？自然有。母后孤苦飘零，无援无助之时，想要的是一碗热汤，一间遮风避雨的小屋，和一双能与我互相扶持的手，绝不是一块和氏璧。财宝皆身外之物，能慰藉母后的，都与财宝无干。母后，太后，母后，姐姐，你们来了。蜀中魏郡守李冰报功，说他修建的都江堰，使得这几年蜀中成了粮仓。这几年征战频频，军粮有很大一部分出自蜀中。李冰修成都江堰，功在千秋。还有一事，母后可能已经听说了：白起讨伐楚国，摧枯拉朽，攻占了郢都。这几日已经兵至境陵了。臣弟得到确切的消息，当我秦军攻占下楚国郢都之后，屈子深感无力回天，决意以死明志，怀石投汨罗江，自尽了。屈子，他去了。这是屈子辞世前写下的哀影辞赋，臣弟托人抄录，从楚国带回。如今楚国迁都陈城，楚王决定重振朝纲，拜黄歇为令尹，大小诸事均由黄歇主持，赐淮北地12县，封为春申君。皇天之不纯命兮，和百姓之贞谦。民离散而相视兮，方仲春而动迁。去故乡而救远兮，尊江夏以流亡。楚国灭亡，乃是注定。姐姐不必为此事挂心。化而为鸟，其名为鹏。鹏之辈，不知其几千里也。你说的就是他们。是太后，这些孩子人品相貌都是一等一的，是雍大人专门为公子柱精心挑选来的陪读。难为雍大人了。拜见太后。起来吧。谢太后。
拜见太后。把头抬起来。你叫什么？臣名叫魏丑夫。长得这么俊俏，怎么会叫丑夫？是因丑年生人，故名丑夫。原来如此。把这孩子留在交房殿，为我读书吧。是，雍大人送去的那些人如何？禀报大王，太后把魏丑夫留在交锋殿陪读了。那日雍大人把魏丑夫送进宫来，寡人一见，吓了一跳，简直就是当年的黄歇脱身转世啊！可不是嘛，这老奴见了呀，这心里也是砰砰的，想着世间还竟有这般缘分。如此，寡人的心中也踏实了许多呀。太后是百年不遇的慈母，大王是千古少见的孝子啊！哀哀父母，生我娶老，母后一生艰辛，寡人为她做什么都不为过，更何况雍大人想在了寡人的前头。这是春申君从楚国托人带来的书信，你念念。惠书奉羲，情意拳拳。记得当年离开咸阳，与太后曾有礼法之争。如今楚国为相，日日图强变革，反省当日言辞，才知有不妥之处。天命有规，循礼者亡，变法者强。为政者应当时而立法，因事而治理。尽监本，尊爵必赏，有罪必罚，法令必行。内不思贵宠，外不偏疏远，是以令行而禁止，法出而兼息。楚国的桃子有收吗？百相见，是有，只是桃林已久，不见家人回边。望太后善自动口，知所盼望。太后，太后，太后。昨日大王新送来一般乐舞，你们听过，觉得好吗？大王一片孝心，自然是好的。子歇，你说呢？太后叫错微臣的名字了，微臣不是子歇，微臣是魏丑夫。我心里当然明白，你不是子歇。丑夫，这些乐女演奏的楚乐如何？楚乐乃太后家乡之乐，是集天地日月之精华，可谓金玉交辉，
天籁之美。是啊，更色兮交鼓，箫中兮瑶剧，那是真正的楚乐。可惜南橘北枳，到了这儿，貌似无异，其味却变了。一方水土养一方人，照猫画虎，就算有其形，也难有其魂。大王，大王，芈八子，这是怎么回事？你怎么显得比寡人都要老了？大王春秋盛年，可我却不知不觉地老了许多。你一定是受苦了，头发都熬白了。大王，这些年你都去哪儿了？为何丢下臣妾一个人？寡人一直在那边等你。在哪里？你知道的，那边。在哪里？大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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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后，你怎么了？太后，你醒醒！太后，你醒醒！大王，大王在哪里？大王在宣示殿呢。太后若有急事，奴婢使人去请大王来。不必了，我刚才在梦里梦到大王。难怪呢，太后做梦了。扶我起来。香儿、慧儿，你们跟了我几10年了。你们说，若有一日我先走了，或者你们先走了，我们到那边还会再相见吗？香儿以为会的吧。慧儿和香儿还打算到那边接着伺候太后。那就是说，人死后还有知觉，还能做他们想做的事情。定是这样，不然为何历代君王都带那么多生前欢喜的东西下葬，还要让很多奴婢之友和歌舞之友跟过去服侍他们呢？这么一想，我就放心了。生前楚国是回不去了，可到了那边，说不定还有机会再回去看看。楚国很远呢。不怕，我们带上吃的、穿的、用的，还有车马，还有要带些服侍俑过去服侍，还得有兵马护卫才行。好像没有听说过兵马为俑。哎，太后回乡，没有兵马守护不行的。
慧儿说的有道理。既然要有奴婢服侍，五岳欣赏，那怎么能够没有兵马护卫呢？是啊，可是为何以前没有人带兵马随行呢？以前没有，可如今有了，不就行了？义渠君，今日是你的忌日，我来看你。前些年，我把你的坟迁移到这骊山脚下，并将这座山改名为骊山，是你宅离的离。我想你会明白我的意思。我在这山脚下行修陵寝，从我开始，秦国的历代君王都将葬在这骊山之下。100年之后，我跟你会很久很久。上黑，衣着皆黑。这是楚人，红绿战袍，楚人风情。这个楚兵出自谁手？回太后，是他做的。太后。五官容貌倒是栩栩如生，只是魏公子看看，这个永人是不是有点毛病？望太后明示。你做的楚兵，却是秦兵的发饰。秦兵的发髻都是在正中的，但这楚兵发髻都是偏的。是，还不快谢太后赐教！谢太后赐教。18年，13岁的秦王嬴政登基。在他继位后的第26年，秦国统一整个中国，秦王嬴政称帝，史称秦始皇。大王说了，看他手势，只要他把酒碗往地上一扔，咱们就冲下去。
记住了，掳走太后和公子，其他人一律格杀勿论。将军，我们什么时候动手？别慌，太后有令，义渠人不动，我们就不动。是。我不想逼你，但这件事情必须得有个了断。如何了断？既然你不想放弃营计，那就放弃咸阳吧。我不明白。咸阳以东给你儿子，咸阳以西由我立国。我义渠人也不占你秦人的便宜。大散关以西由我掌管，大散关以东到咸阳，留给福儿，如何？我用了这么多年，将一个四分五裂的秦国聚拢在一起，以此为凭借，东晋魏汉，南下楚国，西出巴蜀，使秦国成为诸侯中最强之势，甚至有可能取代周王室一统江山。如今，你却要将它分割成3块。你说的这些跟我没关系，我义渠人做事凭的是刀剑和马匹，上对得起长生天，下对得起自己跟部族的父老兄弟。义渠君将统一的秦国变得4分5裂，这办不到。办不到？办不到。真的办不到？那我们就接着喝酒。大王举杯了，准备。先手先，刀出鞘，准备。义渠君，自从嫁给你，我一直把你看得比我自己还重。我曾说过，我能给你的我都会给你，但凡我能做到的。大秦的江山是秦人和义渠人一同打下的，我就不信秦人和义渠人愿意看到自己用性命换来的江山再次被无端分割。我不信福儿愿意和兄长反目成仇，更不信长生天愿意看到骨肉相残。再等等，让我把酒杯放下吧。看在父亲和孩儿的份上，你再回去好好思量一下，你我之间万事皆可商谈。这是我给你做的一件锦袍，这些日子你一直没有进宫，所以今日我给你带出来了。好吧，今日
算你我商谈过了。既然你说你心里有我，那就回去跟营记说清楚。5日后，我会带人进宫。到时候，若宣誓殿的大门是敞开的，就以这张羊皮地图为凭，从此两下相安无事。若殿门是关的，莫怪我只能不念旧情，带人杀进去。到时刀剑无眼，杀无赦。太后，义渠人已丧心病狂，我等不得不有所防备啊。尽管太后一直期望他们能够悬崖勒马，但如今不提防是不行了。微臣愿调动大军，重新包围义渠大营。只要他们敢轻举妄动，即刻将他们全部歼灭。不可！这些年来，秦人和义渠人共同浴血，宛如兄弟。义渠将士在咸阳附近就有上万，在西北还有数十万。如果王军和义渠将士兵戈相见，只怕会引起大秦境内无休止的内战。太后是希望尽可能不大动干戈，而平息事态。正是。白将军，白起自幼在义渠部落长大，知道这些年，义渠将士们已经有不少人把家从草原迁到了咸阳，也有不少人与秦人通婚，在咸阳娶妻生子。他们早已经把咸阳当成了自己的家园，即便跟随义渠军与朝廷对抗，也绝非本意。微臣这几日会尽力的与他们联络，说服他们，一旦真的要离人出鞘，也绝不把秦人当成敌手。幕后在看什么？日落。落日融金，残阳如血。这可能是他能看到的最后一个日落了。明日就是第5日。我当日若不把他拖到咸阳来，搅进这些他无法理解的纷争当中，此刻他还在草原上行猎、纵马、放牧。他是匹野马驹子，天生属于那边的日月星辰，不属于这里的楼阁亭台。幕后，不必说了，都这个时候了，说什么都没用了。
明日夺宫的兵马已经备齐了。好，告诉兄弟们，酒肉酣畅，好生歇息。是。大王，明日会有一场恶战。不会的，我与他之间不需要。大王，还是有备无患的好。他曾经说过，终究要取我性命，可是他做不到。母后，福儿，怎么还不睡？母后，福儿昨日在梦中见到父王了。父王对福儿说，以后从马上摔下来不要哭，要做个大丈夫。母亲记得，前几日在城外骑马，义渠君也是这么对你说的。不是义渠君说的，是父王说的。母后告诉父王，再来看福儿好吗？好。福儿睡了。福儿快睡。
被包围了。我义渠人御敌骄兵，不靠武斗。义渠人靠的是心情、勇猛，因为他们守护的是自己的丈夫、养犬和妻儿。义渠的兄弟们，这里就是你们10几年前和秦军一起攻占下来的咸阳城，也是你们日日夜夜守卫的宣誓殿。这是你们自己的山河，自己的家园。是什么让你们大开杀戒，兵戎相见？放下手里的武器吧。白起啊，你原来不过就是个连话都说不清楚的狼孩，如今你也能口若悬河，滔滔不绝了。黑九，你老娘的病好些了吗？我记得他上次重病，还是宫里给他派去的御医。长吉，你娶的可是秦人的姑娘。我记得前不久他刚为你生下一对双胞胎的儿子。陆喜，你前几日不是还让我到城里给你托人提亲吗？吴三，收复东湖的时候，你曾与我秦军的副将一起结拜为兄弟，那些出生入死的话都是一句空话吗？白杨将军，上次伐齐攻打临淄的时候，你身负了重伤，是秦军的将士把你从刀林剑雨中抢了出来，还了你性命，还用你胡大？你还记得咸阳城中的干娘吗？她常常为你缝补浆洗衣裳，给你酿酒炖肉吃，她可是秦人呐！我杀了你们！都捡起来！捡起来！捡起来！白起，你果然是个养不熟的狼崽子。大王，放手吧，眼下放手还来得及。秦人和义渠人没有半点的仇恨，仇不仇恨先放一边。你不是秦国的常胜将军吗？还没与我交过手的，来吧！大王与白起有恩，白起不能与大王交手。动手！动手啊！大王，放手吧。给我闪开！
都给我闪开！义渠君见了太后，还不跪拜？本王跪天，跪地，不跪女人。你举兵谋反，大逆不道，赶紧投降，束手就擒。本王只知如何死，不知如何降。芈月说过要取我性命，来拿吧！大胆狂徒！
爹妈，你为什么要应酬？为什么不肯退让？为什么？因为我是一群人。为什么？为什么要我来拿你的性命？月儿，你说过你要取我性命。我的爸。犯上作乱，藐视秦法，罪不可赦。但最终幡然悔悟，以死谢罪。大王念其功勋，宽恕义渠君之罪，下旨以君王葬，后续其部族家人。大王仁义厚德，我等心悦诚服。大王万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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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万岁！大王！义渠王死后，大秦完成了对义渠的兼并，不但得到了无尽良马骑兵，而且从此东晋出征再无后顾之忧。母后怎么样？太后把自己锁在里面，叫他也不肯应声。大王已经一日一宿了，太后水米未进。这可如何是好？各位大人，还是请回吧。自太后回到交皇殿后，闭门不纳外人，就连小的跟香儿、慧儿都进不去了。
后公子柱来给您请安了。太后祖母，柱儿给你请安了。母后，福儿给您请安了。太后明白你们的心意了，两位公子请回吧。公子福，您年长。母后，父母之所爱，宜爱之；父母之所敬，宜敬之。母亲有所忧戚，福儿忧戚，福儿不可起来。等祖母太后开了门，柱儿便会起来。太后，香儿给您跪下了。就算太后不心疼自己，也心疼一下两位公子吧。太后，慧儿也给您跪下了，求您看在两个孩子的份上，别再委屈自己了。太后，小的母亲给您跪下了，已经是第3日了，您就开门，喝一口汤水吧。为太后问诊，怎么到此刻还没有消息？太后这次病得很重，只怕太医令也很棘手。唉，她不能学普通夫人那样痛哭长嚎，就只能折磨自己的心神了。母后，继儿为何伤心？继儿，对不起母后，让母后伤心了。母亲是伤心，但母亲伤心是早晚的事情，与继儿无干。儿臣愿意为您做任何的事情，儿臣是宁愿死，也不愿意为饶了母后。
让母后伤心。可儿真不仅是母亲的儿子，更是嬴氏的子孙。嬴氏宗庙里列祖列宗在上，大秦千万臣民在下。我如果不是一国之君的话，儿臣一定可以顺从母后的心思。妻儿说的对，若母亲不是这个太后，便可既不委屈他人，也不委屈自己。母后，这些日子，儿臣常常想起我们在燕国时的情景。燕国，对，那个时候虽然艰苦无比，常常想早日逃离困境，可如今想起来，也就是在那时，母亲与孩儿最为亲近无间，同甘共苦，那也是儿臣一生中与母亲最为贴心的日子。大王，荣舅舅、冉舅舅，二位舅舅，可听说过那和氏璧？大王怎么会想起那和氏璧来了？臣听说赵国新君花重金把它买了下来。是啊，知道他在哪儿就好办了。寡人想把他请到秦国来。大王是想用他讨太后的欢心？这半年多来，母后内心郁结，病痛不断。寡人想，若是能把这宝玉请到秦国来，或许可以博母后一笑。大王若为了和氏璧讨伐赵国，理由不够充分，这样会被列国所诟病的。不，寡人打算和和气气的与他们商量。如何商量？寡人马上就派人去跟赵王说，我打算把这个和氏璧献于母后，请他们把和氏璧送到咸阳来。秦国愿以15座城交换。15城？对，15城。二位舅舅意下如何呀？大王，你想要尽孝心是好事，可是那赵国会不会把和氏璧送来，很难说呀。15座城池，他还会嫌少吗？秦强赵弱，何况大王愿以15城交换和氏璧，可见心诚。若赵国真的拒绝了，倒着实给了我们一个伐赵的好借口。冉舅舅言之有理。赵国使臣蔺相如送和氏璧入秦宫。太后听说了吗？赵国使臣已将和氏璧送入秦宫了。大王定是费了不少周折，才把宝玉请到了咸阳。大王孝顺，为博太后欢心，答应用15城与赵国交换宝玉。15城？是15城啊！那是多少将士的性命？是大秦几代君王的心血。不行，此事太荒唐。大王让人通报说，等到和氏璧送到宣誓殿，就立刻呈于太后。去告诉大王，此玉过于金贵，我承受不起，不必送来了。是。太后得知大王要用15座城池换那和氏璧而发了脾气。我做此事
本意就是想让母后高兴，可这岂不是事与愿违，弄巧成拙了吗？大王不必心烦，此事好办。既然那和氏璧已经到了秦宫，还怕它生出翅膀吗？雍大人的意思是，大王治人治孝。既然赵国使臣已将和氏璧送到了我秦宫，片刻后，大王便可着人将它呈给太后。至于那15个城池，不给赵国也罢。雍大人此言有理，大王的初衷是要用那宝玉博太后一笑。不错，大王的目的即将达成，又何必再破费那15座城池呢？可那赵国使臣怎肯答应？不必理睬那赵国使臣，大王只管禀报太后，就说赵国有心与我秦国交好，那宝玉是赵王无偿孝敬太后的一点心意。那就照雍大人和国相的话去做吧。太后，这是真的吗？是真的。适才雍大人还生怕是假的，让人细细的检查过，看有无机关。张子曾被真假和氏璧所害，他求先惠文王准许，若有一日得到真的和氏璧，让先惠文王赐给他，他要将此玉砸碎。幸好张子不在了，这么好的宝贝，砸了多可惜呀！若有人要砸了这和氏璧，蔺相如还不与他以死相拼？这蔺相如是何人？宦官令妙贤的一个门客。这等贵重宝物，这赵国怎会随意差遣一普通门客出使？太后不可小觑了这蔺相如，他这个门客大有来头，在赵国被奉为圣贤。哦，宦官令妙贤曾在赵国犯下大罪，思忖自己与燕王有些交情，打算逃奔燕国。蔺相如阻拦他说：“万万不可！居于赵强燕弱，你受赵王恩宠，燕王自然一直与你交好。但如今你负罪逃往燕国，燕王忌惮赵王，不仅不会留你，还会用囚车将你送回赵国。”那后来呢？苗贤照着蔺相如的主意，袒胸露臂，当着赵王的面，在刀斧之下引颈求死。赵王不由得恻隐，果然就赦免了他的罪。这蔺相如果然颇有谋略。那他有何权利答应将和氏璧白白送到秦国呢？宝玉已经进了咸阳宫，答不答应，由不得他。祖母太后，珠儿，过来。珠儿，是祖母啊，还是太后啊？是珠儿的祖母，也是珠儿的太后。这是什么？珠儿，看看这是什么？是块石头。是块好看的石头。珠儿，不得鲁莽。你们看看，众人心中的千古奇宝，在孩子眼里，不过是块好看的石头罢了。这和氏璧周正晶莹，如有一日用来制成天子玉玺，倒是合适的很。啊！太后，前头大王派人过来，要把玉璧拿回去。为什么？赵国使臣说，玉璧上有瑕疵，要指点给大王看。怎么会呢？或许是有道理。记得太后当年发现那块假和氏璧，就是因为它过于白玉无瑕。
夏儿说的对，所以啊，大王让小的拿回玉璧，让那个赵国使臣指给他看瑕疵到底在哪儿。慧儿，把那和氏璧给木心拿去吧。是。待大王看完了，小的呀再给太后拿回来。不必了，太后，我已经领略了和氏璧的真面目，拿得回拿不回都无妨。是。木心，小的在。你在前面把眼睛放亮点。这几日为了和氏璧，说不定大王要辛苦一阵。你若听说大王要杀那蔺相如，就想办法挡上一刀，速来报我。是。请令公子指点这和氏璧的瑕疵。大王，众所周知，秦强赵弱。当初听闻大王想以15诚意换得宝玉，赵国上下皆以大王的诚意为赵王坚信，秦国乃诸国之首，必为独守信用之典范，而大王更绝非食言而肥之人。因此，赵王沐浴斋戒，设9宾之仪典，这才将宝玉与国书交付于微臣。今臣面呈宝玉于大王，大王对我只字不提15诚之事，而把宝玉置于后宫任人把玩，臣不得不担忧，秦国是想以15诚之空名来骗取和氏璧。令公子，你此言荒唐。15诚何在？15座诚意的交割，并非一朝一日之事。令公子，你何必心急呢？蔺相如受命于赵王，不见城池，不可将宝玉交出。你是说寡人会骗你？大王，你若再上前一步，强行夺取宝玉，外臣只好玉碎诸臣，同宝玉同归于尽。你好，好，寡人即刻就将15座城池指给你看。你看这儿，就是这儿，上郡的15座城池。即便如此，大王若真对着宝玉有所诚意，更应礼仪相待。怎样才叫礼仪相待？沐浴更衣，斋戒5日，重新迎宝玉进宫。好，寡人就依你说的办。还赵国使臣蔺相如觐见。这是什么意思？和氏璧何在？大王，赵国遵守约定，先送和氏璧入秦，但大王毫无诚意，因此臣5日前悄悄令人持和氏璧离开咸阳，今日应当已到了赵国。大王，秦强赵弱，大王若真想以15诚换取和氏璧，
那就请先交出15城，赵国断不敢毁约。臣自知欺君之罪当诛，臣自请就祸鼎烹煮，以解大王心头之恨。蔺相如，你当真以为寡人不敢杀你是吗？来人，去霍鼎圣殿，诛了这个大胆狂徒！蔺相如，你算计了寡人，也算计了你自己的性命。臣好久未曾热汤沐浴了，谢秦王恩赐沐浴。好，寡人成全你，伺候蔺公子沐浴。太后到！等等。母后，儿臣惭愧，惊动了母后。听说今日宣誓殿热闹得很，所以过来看看。外臣蔺相如拜见秦国太后。相貌堂堂，正气凛然，真国士也。看到了你，我就像看到了当日的张仪。张子一怒而诸侯惧，安居而天下喜。臣怎敢与张子相比？大王，今日纵然杀了蔺公子，也不能夺回和氏璧，反而令秦赵失和。此人有勇有谋，人才难得。我想请大王赦免于他。既是母后的吩咐，寡人自当遵命。我已经到了这个年纪，还能见到如此人才，实在是不胜欣喜。秦国求贤若渴，蔺公子这样的人才，如若留在秦国，定会受到大王的重用。太后，臣亦粗陋之人，能得太后国士之誉，实是三生有幸。只是赵王提拔相如于韩魏之时，臣不敢有负赵王。臣奉赵王之命出使秦国，当全始全终。还请太后、大王赦我回赵国，当不胜感激。可惜啊，可惜！大王，你要好生礼遇蔺公子，务必要令天下之士知道我秦国求才之心。是，儿臣遵旨。母后，那赵国使臣今日启程了？是。大王衣冠礼乐，优渥款待蔺相如，赵国这次很有面子。儿臣在猜测，那和氏璧或许还是假的。哦，为什么？母后是我朝唯一能判定和氏璧真假之人。寡人曾以为，即便是用15座城池能换得和氏璧，他若能博得母后片刻的欢心，那也是值得的。可和氏璧到手之后，母后对他似乎根本就不在意。在母后眼里，那和氏璧早已是我大秦囊中之物。
只不过在赵国手中多放几年罢了，何必在意？儿臣知道，在母后的心里，只有江山社稷。但儿臣还想知道，在母后的心中，除了江山社稷之外，可还有其他的东西？自然有。母后孤苦飘零，无援无助之时，想要的是一碗热汤，一间遮风避雨的小屋，和一双能与我互相扶持的手，绝不是一块和氏璧。财宝皆身外之物，能慰藉母后的，都与财宝无干。母后，太后，母后，姐姐。你们来了。蜀中魏郡守李冰报功，说他修建的都江堰，使得这几年蜀中成了粮仓。这几年征战频频，军粮有很大一部分出自蜀中。李冰修成都江堰，功在千秋。还有一事，母后可能已经听说了：白起讨伐楚国，摧枯拉朽，攻占了郢都。这几日已经兵至境陵了。臣弟得到确切的消息，当我秦军攻占下楚国郢都之后，屈子深感无力回天，决意以死明志，怀石头汨罗江，自尽了。屈子，他去了。这是屈子辞世前写下的哀影辞赋，臣弟托人抄录，从楚国带回。如今楚国迁都陈城，楚王决定重振朝纲，拜黄歇为令尹，大小诸事均由黄歇主持，赐淮北地12县，封为春申郡。皇天之不纯命兮，和百姓之贞谦。民离散而相视兮，方仲春而动迁。去故乡而救远兮，尊江夏以流亡。楚国灭亡，乃是注定。姐姐不必为此事挂心。化而为鸟，其名为鹏。鹏之辈，不知其几千里也。你说的就是他们。是太后，这些孩子人品相貌都是一等一的，是雍大人专门为公子柱精心挑选来的陪读。难为雍大人了。拜见太后。起来吧。谢太后。过来。拜见太后。把头抬起来。你
臣名叫魏丑夫。长得这么俊俏，怎么会叫丑夫？是因丑年生人，故名丑夫。原来如此。把这孩子留在交房店，为我读书吧。是。雍大人送去的那些人如何？禀报大王，太后把魏丑夫留在交锋殿陪读了。那日雍大人把魏丑夫送进宫来，寡人一见，吓了一跳，简直就是当年的黄歇脱身转世啊！可不是嘛，这老奴见了呀，这心里也是砰砰的，想着世间还竟有这般缘分。如此，寡人的心中也踏实了许多呀。太后是百年不遇的慈母，大王是千古少见的孝子啊！哀哀父母，生我娶老，母后一生艰辛，寡人为她做什么都不为过，更何况雍大人想在了寡人的前头。这是春申君从楚国托人带来的书信，你念念。惠书奉羲，情意拳拳。记得当年离开咸阳，与太后曾有礼法之争。如今楚国为相，日日图强变革，反省当日言辞，才知有不妥之处。天命有规，循礼者亡，变法者强。为政者应当时而立法，因事而治理。尽监本，尊爵必赏，有罪必罚，法令必行。内不思贵宠，外不偏疏远，是以令行而禁止，法出而兼息。楚国的桃子有熟吗？百相见，是累，只是桃林已久，不见家人回边。望太后善自理，知所盼。太后，太后，昨日大王新送来一般乐语，你们听过，觉得好吗？大王一片孝心，自然是好的。子歇，你说呢？太后叫错微臣的名字了，微臣不是子歇，微臣是魏丑夫。我心里当然明白，你不是子歇。丑夫，这些乐女演奏的楚乐如何？楚乐乃太后家乡之乐，是集天地日月之精华，可谓金玉交辉，天籁之美。是啊，更色兮交鼓，箫钟兮瑶剧，那是真正的楚乐。可惜南橘北枳，到了这儿
貌似无异，其味却变了。一方水土养一方人，照猫画虎，就算有其形，也难有其魂。这是怎么回事？你怎么显得比寡人都要老了？大王春秋盛年，可我却不知不觉地老了许多。你定是受苦了，头发都熬白了。大王，这些年你都去哪儿了？为何丢下臣妾一个人？寡人一直在那边等你。在哪里？你知道的，那边。在哪里？大王，大王，大王，大王！太后，你怎么了？太后，你醒醒！太后，你醒醒！大王在哪里？大王在宣示殿呢。太后若有急事，奴婢使人去请大王来。不必了，我刚才在梦里梦到大王。难怪呢，太后做梦了。扶我起来。香儿、慧儿，你们跟了我几10年了。你们说，若有一日我先走了，或者你们先走了，我们到那边还会再相见吗？香儿以为会的吧。慧儿和香儿还打算到那边接着伺候太后。那就是说，人死后还有知觉，还能做他们想做的事情。定是这样，不然为何历代君王都带那么多生前欢喜的东西下葬，还要让很多奴婢之友和歌舞之友跟过去服侍他们呢？这么一想，我就放心了。生前楚国是回不去了，可到了那边，说不定还有机会再回去看看。楚国很远呢。不怕，我们带上吃的、穿的、用的，还有车马，还有要带些服饰俑过去服侍，还得有兵马护卫才行。好像没有听说过兵马为俑。哎，太后回想，没有兵马守护不行的。慧儿说的有道理。既然要有奴婢服侍、舞乐欣赏，那怎么能够没有兵马护卫呢？是啊，可是为何以前没有人带兵马随行呢？
以前没有，可如今有了，不就行了？义渠君，今日是你的忌日，我来看你。前些年，我把你的坟迁移到这骊山脚下，并将这座山改名为骊山，是你宅篱的篱。我想你会明白我的意思。我在这山脚下行修陵寝，从我开始，秦国的历代君王都将葬在这骊山之下。100年之后，我跟你会很久很久。上黑，衣着皆黑。这是楚人，红绿战袍，楚人风情。这个楚兵出自谁手？回太后，是他做的。太后。五官容貌倒是栩栩如生，只是魏公子看看，这个永人是不是有点毛病？望太后明示。你做的楚兵，却是秦兵的发饰。秦兵的发髻都是在正中的，但这楚兵发髻都是偏的。哦，是，还不快谢太后赐教！谢太后赐教。18年，13岁的秦王嬴政登基。在他继位后的第26年，秦国统一整个中国，秦王嬴政称帝，史称秦始皇。